给大家看看咱家这萝卜啊，黄皮水果萝卜，特别的脆啊，老铁们看一下，已经炸了啊，特写，特别的脆。打开尝尝怎么样啊，老铁们看着水分啊，老铁们看一下水分，尝尝。大家看一下咱们这个萝卜的品质啊，正宗黄皮水果萝卜，每天都是上午现拔啊。